用的食用小麻招。食用油是我每天炒菜的时候都会使用到的，市面上食用油种类非常的多，如果看到有这三个字的食用油千万不能购买。如何挑选食用油呢？下面给大家分享四个方法，一起跟视频来学一下吧。我们在购买食用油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如何挑选食用油呢？下面给大家分享四个方法。首先第一，看到调和油的食用油就不要购买了。一般来说，调和油都有几个特征，比如说在包装上把调和油放在非常不显眼的地方，还有一些食用油在配料上面也会动一些歪心思，在上面写着都是一些高档的配料，但是偷换概念，把一些主要的配料充分的去掉。如果你发现这样的食用油是勾兑出来的，经常吃了对我们的身体会造成很大的危害，所以在购买食用油的时候，一旦出现调和油这三个字，一定要格外注意，尽量不要去购买这种食用油。第二个方法，尝一尝，我们还可以用筷子沾取一点食用油，尝一下它的味道。质量好的食用油呢，有一种清香味道，如果是发涩、发苦、酸败味的话，那么就说明是劣质的食用油，建议大家不要购买。第三个方法，搓一搓，我们呢同样用筷子沾取一点食用油，将它滴在我们的手掌心，我们双手搓一搓，搓到发热之后呢，我们闻一下它的味道。如果食用油闻起来有一股油香味，那么这种食用油就是优质的食用油，如果闻起来比较刺鼻的话，那么这种食用油就是劣质的食用油，就不要购买了。第四个方法，烧一烧，我们可以准备一张纸巾，将它对折一下，然后我们沾取食用油，将它涂抹在纸巾上，我们拿出打火机将它点燃。在燃烧的过程中，如果听到噼里啪的声响，说明这种食用油里面是兑水的，建议不要购买。这四个挑选食用油的小技巧大家学会了吗？你也赶快试一试，学会的话可以把转发分享出去，这样帮助多人。我每天都有使用的食用小妙招分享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